哎呀，兄弟们，别祝福了，别祝福了，没怎么过生日啊。收到生日祝福的话，感觉还有点奇怪。谢谢兄弟们，谢谢兄弟们。吃蛋糕没？不吃蛋糕，吃火锅就完事了，该吃啥吃啥，没什么区别。噔了噔了噔噔了噔了噔，没开空调吗？刚开，还没暖和。房间的话，升温得需要一个过程的嘛。哇，这阿克行啊，大胆偷好，有实力。夏洛特可能已经打完这个穿山甲了，过去瞅一眼。下手还挺快啊！没意思，对线夏洛特是最没啥意思的。这个英雄的话，搁线上太强了。噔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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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过去偷野猪不打小乌龟，有点意思。好小子，昨天献祭刘达摩是你们？是我？怎么了？你是我队友们？就你把我给坑了是吧？哎呀，跑得真快！回旋水不给手吧，状态不是很好。不是哥们，这你都得学习一手，这你都得模仿一手，夏洛特，你真是不得了了呀！而且这家伙大概率是吃口血包又去做传送阵的。哎呀，不太好跑，不太好跑！哎呀，这云音没过来，夏洛特也走的那个地方，那咱往那个草丛里面走，还能多挣扎一会儿啊！多挣扎一会儿，少挣扎一会儿，对咱来说也没啥区别。危险，危险！正常打的时候，这个怎么一不小心走到2塔之间了呢？这可不行啊！米莱迪，不要再送了呀！人家的米莱迪偷塔的路上不小心倒下了。你倒好，莫名其妙就倒下一次，莫名其妙就倒下一次。
跑这边给他补掉。哈哈，夏洛特还是猛哎，打不了一点。这线上对线能力太强了吧，这把夏洛特啊，这谁受得了啊？漂亮，这波简简单单占了点夏洛特便宜，还不错呀。属实很难得了，走远了。哇，真是走远了！这安琪拉已经能预判给咱打满伤害了，裂开裂开。防御塔大概率没了，哎。不推的话那就还有，推的话那可就没了。你这小兵往防御塔里面挤一挤吧，防止没补到。是啊，米莱迪，你咋混上来的呀？那你的意思阵容不行，你就故意演队友了呗？好像还能再搁上路待一会儿。哎呀，怎么有堵墙哎？这堵墙的话就很坏了。我是发现现在这个元辅的话越来越流行了耶，元辅已经遍布王者峡谷了耶。而且这元辅配上虞姬之后，是不是也挺强的耶？站在他这个站台上会增加这个攻击距离，不知道怎么增加伤害。伤害应该是不增加的，但是增加这个攻击距离也很夸张了。而且这个台子的话巨 low， 这玩意比圆台辅助好使多了耶。安琪拉是不是站在这个台子上也有不少争议耶？漂亮，好机会，可以啊，助攻来也，漂亮漂亮，马可波波一个大招转上去，气势很足，小库的安培斯啊，有我在，一时半会不会让这个马可波波受委屈的，坏了，漂亮，对面夏洛特还不是很会耶，纯英雄强度啊，小库伦再给马可波波安培斯，哇，纯英雄强度啊，太强了，这谁受得了啊？这谁顶得住啊？此地不宜久留啊！刷个小野怪吧，趁乱赶紧发育一次。下路兵线差不多，大概又要过来了，帮忙处理一下。小鸟应该是没有的，让这个夏洛特给反走了，甚至还想反红哎！那你很夸张了。状态不是很好，赶紧回泉水补给上。这局这个战绩都有点危险了。下路2个人，中路1个人，语音在开龙。哎呀，漂亮！语音开龙失败，
在这边先。状态不是很好，快点快点！哇，拉满了拉满了，还是做不到嘛？那是没什么太好的办法了。感谢我啊哈宝宝送的星光闪耀啊，谢谢谢谢。经济差距有点大，同等经济的话感觉有戏啊，是吧？哎，这哥们领先咱400-500经济呢，很夸张的。闭嘴吧，你个演员！漂亮漂亮，米莱迪这波还给下路高地塔偷了，这英雄偷塔这么好使吗？走不了了呀！哇，真是不太好走的，这老夏洛特啊！顺风局这个粘人能力太强了耶，根本没得跑啊！正讨厌呢！哎，这哥们直接尝试偷水晶了吗？哎，来，咱给这个米莱迪拖一手。目前出现5个人，谁要回去啊？哎呀，没唬住！哎，漂亮，唬住了！没人回去，没人回去啊！没有人回去啊！哎呀，安琪拉，你们怎么没有拖住啊？你们几个也是米莱迪都不如啊！也是语音都被咱给唬住了，可儿戏之，相当可惜了。我也来偷一手。开主宰有点意思，放下路有点意思。哎，有点卡了，哎呀！高地塔本来早就给推掉的呀，现在才对跳。溜吧，跑吧。嘿嘿嘿，我的小可爱，露露皇冠给你戴，舒服啊！哥们，我真是看错你了呀！原来咱俩才是打的最好的，0-2-0-1-3-1，0-1-1，没有咱俩咋赢啊？哈哈，根本赢不掉啊！我的一手啊！